既然城市里面的人口已经那么多了，为何还要继续推进农村人口进城呢？现在城市里面的房价那么高，这部分进城的人口会不会成为高位房价最后的接盘侠？城市里面有那么多岗位可以给这些人就业生存吗？这部分进城的人口会不会成为高位房价最后的接盘侠？这部分进城的人口会不会成为高位房价最后的接盘侠？成为脱单的那些么么脱单，没。高位房价，高位房价就是 P3 一个不动产，起价，P3 起价，高位房价哈，高位的意思就是 높은 P3 贵的意思，最后嘛지막에接盘侠。接盘侠。接盘侠是什么呢？这个盘首先盘是那个盘呢，我们先说一下这个盘哈，这个盘呢说的是楼盘。楼盘是什么？就是那个不动产，就是这个我们说的这个房地产。房地产呢，我们会说楼盘，就是说地的是产。房地产，对，不动产，不动产，不动产是一样的哈。这些我们去买房子的时候，我们都会看一下这个房地产的这个规模，看一下它的这个样子。擦金一呢，啊，里面特殊感说它会有一些让你看到这个房子以后的样子，对吧？是怎么盖的？没有动，没有动，我的意思呀，它都会有一个模本，它会有一个模型，对吧？或者是这个 design 会给你看，啊，这些一切都叫楼盘。街是什么？啪嗒的那些啪嗒，街是啪嗒。侠是什么意思呢？侠是以前中国英雄的意思。英雄，谁英雄？哎，知道吗？Hero。啊，对，知道，英雄，谁？哎，对，这个是侠，是以前比较这个勇敢的，勇敢勇的。毅能咋啦？魔魔侠，魔魔侠，大啊侠，这个在哪？你看那个武侠小说的时候，武武侠侠。片，武侠小说那个，就是这个侠。侠是什么意思呢？侠就是勇敢的人，不害怕的人，会愿意帮助别人的人。所以那个时候古代其实民间里面的说，就其实就是英雄，不害怕的那种人。好，什么英雄，什么英雄？Spiderman 中国也说呢，蜘蛛侠那个也给他。为啥？蜘蛛，蜘蛛侠，还有美国的很多的这些电影翻译成中文都是侠，魔魔侠，魔魔侠。那接盘侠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那种铁树倒霉的人，一倒个霉气的。不能一普通山头一上午那个是我不说呀，他已经没有办法再涨价了。前一批三能卡给说一普通山都杀死呀，那么只能够他多了就要。都会这个呀。可以说，以上呢，他是那钱一个钱数不是没有很倒霉的，他是很倒霉的，他买了这个不动产以后，这个房子就一直下跌，一直下跌，多了就有，然后呢，这种人叫接盘侠，就是很倒霉的倒霉蛋，倒霉蛋啊，这是接盘侠。所以呢，一般呢就是，哎呀，你不要去做接盘侠，你不要做不要接做接盘盘侠。你不要做接盘侠，一个东西都没有，一普通菜杀鸡嘛，不要买这个，你不要做别接买。盘侠，你做了这个以后，你就是倒霉了，你，韩国这种接盘侠有吗？就会有这些人吗？我觉得最近买房子的人就是接盘接盘侠，侠。最近买房子的人就是接盘侠，啊，非对。常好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下一个。好，那最后的接盘侠哈。